车在我后面。火车来了。可是他那时候一直在看我。我那时候只有看猫咪。其实我今天出门没有带镜头，今天出门没带镜头。你前面有走的，有看到。来了来了来了。
你有喜欢什么食物？是啦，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知道啊，就是一直那时候一直提到好像进站还是对对对对对，进站。
会订这边了啊。没关系，哪有关系？来，你那个呢？什么？那个钥匙都拿了。哎，我钥匙在那边。